我好像被哥哥的好兄弟看上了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我那二货哥哥突然叫我去帮他送东西，还叫我打扮的邋遢点。据小时候的印象，哥哥的朋友和哥哥都是帅哥，我可得好好打扮打扮，万一就遇见了爱情呢。嗨，你是齐阳的妹妹吧？还真可爱。而且人家肯定看上我了。我们简直就是萌妹的代表，我们成为萌妹，萌妹，萌妹，手跟着我，学总在动微笑，我们成为萌妹。The I'm and the MC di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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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un dun ding dun。嗨，你怎么打扮成这样？不好看吗？还行。你现在有空没？这附近新开一家奶茶店，一起去试试吗？我现在没空，明天有空。原来他喜欢喝拿铁啊。怎么还没来？他不是说今天有空的吗？哎，我不会要被挖墙脚了吧？谢谢你也很好看。原来他不止夸过我一个人啊。小妹妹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哥说请你喝。哦，他最近都不给我好脸色了，还要请我喝这个，不会是你自己想给我的吧？才不是。你跟着我干嘛？你送我拿铁，我送你回家啊！走，这边请。从老哥那里打听到他的兄弟明天生日，于是我赶紧先去给他买了个礼物，准备明天亲自送给他。哥，我没有零花钱了，给我点呗。没了，是不是又乱花钱了？才没有，你看我这周都有好好在做记录了。昨天螺蛳粉你吃了200多。干嘛？我饿了都十几万，怎么了？我还加了好多料呢。你是猪吗？会不会说话？你吃吃补好吧。他肯定以为俺是个超级大馋虫。好了，别哭丧着脸了，他不给你扫，我给你扫。你妹这么可爱，你凶屁啊？滚滚滚！还看，过来做早餐，给我打下手。哦。这怎么了？哦，我做手账记录日常了。这上面有很多好看的模板，还有画风超可爱的贴纸和画笔呢。你也下一个试试吧。好，行，我知道了。今晚不回来吃饭了啊。哎哥，你是要去参加你兄弟的生日聚会吧？带上我呗。不行。那你也别想去了。哎，外面人，那你去房间穿件棉服。好。在他的必经之路等他，聚会应该差不多结束了吧。
今天可不是我生日哦。我恨呀、啊，恨哥哥兄弟太多。唯一欣慰的是，他很喜欢我送的礼物。啊！死丫头，这么晚了，趁我不在家去哪野了？害得我差点报警了。哼，都怪你。怪我？明天检查你扣作业。看你英语怎么样，错太多你就完了。他又不是小孩了，你对他这么凶干嘛？没事，哥哥也是为我好。给我抓！来，听第一个词，表演者。嗯，不错嘛，一个都没错，进步很大。嗯，我这么聪明，我还是就能学好英语了。你以为我会信？别小瞧人。哎呀，猪脑终于开窍了，都知道找好的学习工具了。是。你妹妹这么聪明，我看你这个，你还是先担心你自己吧。切。对了哥，妈妈叫你到楼下张阿姨家拿个东西。是吗？对啊，你快去吧，好像挺急的。好吧，你在这等我，不许跟我妹聊天，听到没有？就会阻拦我桃花。那个，哥哥，我想看那个想见你，你能陪我去吗？可以啊，等你哥回来。不用等他了，我们先去就好。我们走那么多地方，你们干嘛呢？快跑！喂！先把人拐走再说。